好，我们这边即将爆发一种气体，这种气体呢，可以让这些市民可以毫无感觉的，能够不会染上任何病，能够安居乐业的生活。那么悲剧是，如果这个气体爆发错误的话，那么这气体恐怕可能成为人们的恐惧，而末日即将来。各位市民们，请你们安心，我们会尽量保持这个气体是完好无缺的。谢谢各位市民的配合，5秒钟后即将爆发，谢谢各位市民。